菜挺多的。你好友善，想問一下國徽區徽嗰度啦，之前咧即係你話宣誓之後就會換翻做區徽嘅，即係點解依家又保留翻國徽咧？咁幾時會掛翻個區徽？同埋秘書處講嗰邊話諮詢嘅意見咧係有邊一個人啦？即係未正式諮詢過議員嘅意見，怕唔怕程序上有問題？第二就係你覺得目前最需要處理嘅係啲乜嘢嘅條例草案？第三就係咧，即係你講到話啊，即係有可有啲良性嘅互動，就睇翻之前選舉論壇都有啲人即係激烈指罵咁對手，即係你覺得真係咪係咪真係可以做到所謂嘅良性嘅互動咧？唔該。咁第一嗱，國旗國徽咧喺第六屆行管會咧就通過咗，因為我哋喺宣誓嘅情況咧就一定要掛國徽嘅。咁隨後。政府亦都係俾咗個指令，係邊啲地方係要掛國徽，邊啲地方係要掛區徽咧，就講得好清楚嘅。但係依個已經係十月尾㗎啦。咁我哋咧就亦都一早知道咧，掛咗個國徽咧都要研究係咪兩個徽一齊掛咧。咁所以同一個時間咧，就喺三個月前咧，我哋訂咗個國徽之外咧，都要訂區徽。嗱，好多人唔明白咧，就話啊兩個一齊掛冇問題，但係其實係有個比例嘅。我哋用開嘅區徽係1000，訂個國徽又係得1000。咁樣我要同樣掛依個國徽咧，我要訂一個800嘅區徽。訂到而家都未嚟嘅。OK， 咁所以係有啲人話啊，你不如掛啦。咁有啲亦都話：，你唔好除個國徽。繼續去做先，等完就慢慢處理啦。咁但係亦都喺個法例寫得好清楚嘅，立法會係要展示個區徽。咁所以其實有好多意見，我哋要係有法律嘅意見，政府嘅意見，佢係點樣去 interpret 嗰個法例咧？咁我哋都要同中聯辦、法務部都要傾。喂，我掛國徽會唔會有抵觸？個法例，因為國徽同國旗法咧就丟喺附件三嘅，係全國性嘅法律嚟嘅。咁所以有好多嘢咧，我都要諮詢嘅。咁當然咧，就亦都聽到好多唔同嘅議員，包括第七屆未選出嚟咧，都有好多議員有意見俾我嘅。咁嗱，作為第六屆行管會主席咧，嗰陣時啊，剩翻3個委員嘅啫。咁我哋係好想聽第七屆。行管會的意見，經行管會去諮詢其他議員的意見才去做的。咁但係亦都聽到不同的意見，覺得喂唔好除落嚟喎。咁但係唔除落嚟，我就唔開啦立法會嘅。啊，咁就周圍去抄，咁啊終歸喺一笪地方借到個區徽翻嚟。咁亦都徵詢咗我哋建築署。是不是可行？因為一個徽咧，你以為就唔係黏咗上去嘅，一個徽係幾廿磅嘅。咁我哋要用一個安全嘅方法去處理。咁所以即係話諮詢邊個嗱，就係林林種種有法律意見，有一個建築嘅安全嘅意見，亦都話聽到唔同嘅議員等等嘅意見亦都係要諮詢。喂，我掛國徽。行不行呢咁樣係咪？咁所以即係聽到咁意見，咁當然係唔係一件完美嘅，因為係冇諮詢第七屆，但係我哋都喺個我哋嘅群組又好，唔同嘅議員表示嘅意見都好，咁我覺得咧都係受到得到大部分絕大部分嘅議員咧嘅支持。咁喺而家去到12號嘅，如果可行嘅。咁我哋咪做咗佢咯咁樣，咁依一個就係解釋到唔係話突然間有人嚟到我即刻可以做，因為依個訂嘅得一笪地方可以做嘅，喺浙江唔係話你走去街邊百貨公司買又買到一個嘅，咁所以大家唔明白個有個比例嘅問題，有個安全嘅問題，有個法律嘅問題 ，OK， 咁所以係一一要解決只可以做得到嘅。條例咧就應該即係嗰啲有咩法例要做咧？
就是政府去主導的。咁我都知道最近的就會是我哋會做翻嗰個施政報告的辯論啦。有幾條條例政府會想推動噶啦，下屆的局要改組等等嘅咧。咁我相信喺嚟緊嗰幾個月咧，議員都會係十分忙碌去成立 panel 啊，審議法案啊，亦都有要不斷新嘅議員都要有個學習期、適應期啦咁樣。咁如果有個施政報告，其實涵蓋就好闊嘅。咁應該係二月中左右咧，就會做呢個施政報告。咁所以我覺得議員都係一定會忙到唞唔過氣嘅。你第三條問題係？各位，梁君彦在无竞争之下连任立法会主席，成为立法会第七届的主席。他说感谢议员支持，会带领香港良政善治出花分力，相信立法行政机关会有更多的良性互动，得出更多的共识。来届要加倍努力，做到人心回归，改善民生，对抗疫情，推动经济等等工作。希望新一届的议员一起努力，更加聚焦工作。而立法会的议事厅掛國旗同區徽，國徽同區徽有多個嘅因素要顧慮，包括法律意見啦、安全考慮同比例等等嘅問題噶。咁現場情況睇到呢一度，轉頭會有時事通識。全球應用率最高的基準利率，倫敦銀行同業拆息 LIBOR 喺上個月底開始步入歷史。全球超過150万亿美元的資產，之前一直以 LIBOR 作為定價參考利率，但英國監管機構上個月底開始停用 LIBOR， 銀行不再需要簽訂參考 LIBOR 的新合約。至於其他國家都相繼定出棄用 LIBOR 的時間表，例如美國會在2023年中停用。LIBOR 是英國銀行同業間的短期無擔保借貸利率，2014年2月開始由洲際交易所負責管理，相當於香港銀行同業拆息 HIBOR， 都是一個基準利率。本港不少按揭利率就是以 HIBOR 作為基準，不過由於數據都是由銀行自行申報，中間形成不少漏洞，例如交易員或者銀行可以透過操控利率從中獲利。在2012年，巴克莱银行就被揭发试图操纵 LIBOR 的丑闻，随后被英美相关监管机构罚款4亿5千万美元，当时的行政总裁更加要引咎辞职。随着 LIBOR 逐渐走入历史，大家以后买入不同货币投资产品的时候，或者进行不同货币借贷的时候，就要特别留意究竟用哪一个利率基准。各位，我是李希彤，一节财经消息。港股反复靠稳，交投回升去到超过1100亿。恒指高开125点之后，最多倒跌127点，收市反复微升15点，报23289点。北水重临下，大市成交增加近70%，去到1183亿。大市方面啦，都冇乜太多嘅叫係上升一啲嘅誘因啦。咁所以暫時嚟講咧，我都相信嗰個觀望嘅氣氛都依然比較上係濃厚嘅。咁暫時嚟計，我相信個恆指啊，都喺翻大概係即係23000至23500呢個水平度咧，上落住先嘅。隔晚蘋果公司美股股價創新高，供應商之一嘅瑞星並且獲得大行唱好，股價升超過6%，係表現最好嘅藍籌。美國10年期債息曾經升到一個月高。中銀同匯控齊齊升2%，內地加強監管互聯網信息服務算法，美團同京東跌超過1%，農夫山泉跌近10%，李寧跌超過7%，係跌幅最大嘅藍籌。比亞迪上個月新能源車銷量增加超過2倍，股價升超過2%。豬肉股強勢，據報乳養食品母公司乳養集團重整方案獲得債權人通過，股價急升近29%。煤价升推高发电成本，华润电力下挫11%，中国电力亦都跌近10%。恒大一个度假区项目涉及违规建筑，被责令拆除39幢楼，股份复牌后曾经急升10%，收市升1%。
融创服务终止收购第一服务，融创服务升超过半成，第一服务复牌后急跌四成二。国家医保局在内地官媒发文说，要解决罕有病天价药的问题，康熙诺跌超过一成，顺达生物跌超过7%，见超过一年半收市低位。中国移动计划回购在香港上市的股份。中移动发公告说，回购不多过20亿4000万股 H 股，相当于去年三月举行股东周年大会当日已发行 H 股数目的一成。以今个星期二香港收市价48元计算，预计涉资982亿。中移动 A 股将会在今个星期三在上海证券交易所挂牌。A 股每股发行价是57.58元人民币，折合相当于70.63港元，比今个星期二香港收市价48元有47%的日价。稀土泳池材料生产商金力泳池，招股第三日仍然未获得足额认购。截至今個星期二下午5時，綜合11間券商數據，金力泳池合共獲得超過2億7000萬的孖展認購，其中富途借出1億7000萬，以公開發售集資5億600萬計算，未獲得足額認購，但據報國際配售部分已經錄得足額認購。今次招股引入混合所有制改革基金作為基石投資者，招股價介乎33.8至40.3。集團已經在深圳創業板掛牌，星期一發公告，預計去年全年順利，按年升6.5%至1倍，差過市場預期。星期二 A 股復市，股價急挫近1.1%，收報39.99元人民幣。中國恒大旗下海南海花島樓盤涉及違規建築，遭到責令限期前清拆。中國恒大星期一開市前停牌，今個星期二午後復牌，股價曾經升10%。中国恒大旗下投资了810亿元人民币的大型填海项目海南海花岛，部分楼盘涉及违规建筑。集团发公告指，上个月底收到海南儋州市的执法部门发出行政处罚决定书，要求限期内清拆，强调只是针对39栋楼，不涉及其他的地段，并会按照指引积极沟通，妥善处理。每日经济新闻引述儋州市政府相关负责人认为，能不能够在今个星期六前清拆，视乎恒大的反应，如果集团申请行政复议，或者需时较长。海花岛号称世界最大的人工岛，由3个独立岛聚造成，其中2个以住宅为主，涉及的39栋楼总建筑面积超过43万平方米。内媒报道指，项目仍未完工，但已经打好建筑地基。安居客数据显示，海花岛楼盘每平方米平均售价超过14000元人民币，去年高近17000元人民币，目前仍较整体儋州市楼价高近60%。以楼宇面积计算，39栋楼价值超过60亿元人民币。负债过10000亿元的恒大，去年年底触发债务违约，早前表示会同境外债权人协商债务重组，当中涉及资产分配。最新亦都重申会积极同债权人保持沟通，努力化解风险。到底恒大在整个重组的过程中，资产怎样分配啦，资产怎样出售啦，到底最终债权人会损失几多啊，究竟后面有没有政府出手啦，有没有国企出手啦，这个是对整个板块和对其他房企怎样解决对他们自己的问题是有一个很大的指引。恒大去年全年累计销售额4400亿人民币，按年大跌38%，远低于销售目标7500亿元人民币。随着集团债务危机恶化，9至12月的销售额只有43亿人民币。无线电视记者张雪婷报道。曾经跻身内地民企500强的豫润集团，据报重组方案获得通过，系内豫润食品股价抽升近29%。证券时报报道，重组方案上个月底获得债权人表决通过，并且获得南京市中级人民法院裁定批准。根据方案，系内核心企业将会合并，纳入豫润精选证券化平台，并且新增近98亿人民币股本。豫润控股同债权人进行对赌，承诺豫润精选2026年净利润唔少过50亿元人民币，并且喺2027年申请 A 股上市。若果利润保证未达标，需要向债权人补偿。有银行预期本港今年经济增长或者会减慢。
新型变种病毒 Omicron 出现，令到全球疫情恶化。花旗银行话，疫情存在变数，加上外围经济不明朗，以及去年较高的基数之下，本港的经济需要更加长的时间回复。预计今年全年经济增长将会放缓至 3.8%， 但预计本港今年的通胀率将会由去年的 1.6% 升至 2.5%， 又预计今年的失业率将会回落至 3.8%。花旗认为，只要可以同到内地通关，本港的经济增速将会加快，清零政策不会影响本港的国际地位。应该没有山水人，你的山水是需要靠一个中国的互联互通，在人流啊、物流啊所有方面，在其他国家未成功 live with COVID 的状况之下，香港是可以说没有那么大的压力，或者擔憂我哋會影響到我哋 IFC status 嗰啲嘢。另外，花旗認為移民潮同埋一手樓供應大幅增加，本港今年嘅樓價或者會跌7%至10%。又估計今年嘅政策風險將會減少，年中恆指可以達到26,000點嘅水平，年底重上28,000點，恆指可望收復舊年跑輸大市嘅失地。無線電視記者盧佩欣報導。汇丰分行将会在下个星期四至星期六提早一个钟营业，以便市民兑换新钞。汇丰银行话，为了应付市民兑换新钞的需求，旗下分行将会在1月14日至16日提早一个钟营业，市民可以即场攞钞。另外，汇丰将会在下个星期五推出电子利是功能，用户可以透过汇丰流动理财应用程式向他人发放电子利是。欧洲股市三大指数都全线向上，伦敦富时100指数升94点，巴黎 CAC 指数升88点，德国 DAX 指数升103点。休息回来还有其他消息。回来新闻时间，屯门有幼稚园宣布有家长初步确诊要停课。順德聯誼會屯門梁里秀宇幼稚園在學校網站發通告，說下午接獲通知一個低班學生的家長初步確診新冠病毒，衛生署建議全校停課3日，以及所有學生和教職員前往檢測中心進行檢測，期間校方會加強消毒，該校將會在下星期一復課。而內地再多108宗本土確診，繼續集中在陝西西安，佔了95宗。上個月23日開始封城的西安，有近40,000人在集中隔離點接受檢疫，不少長期病患者遇到困難，要向傳媒求助。西安這一輪的疫情確診超過1,700宗，當局表示社會層面的傳播得到控制，但不能夠鬆懈。有專家說，解封的首要條件是要達至社會面清零，即是所有新的確診都需要是正在隔離的密切接觸者，在社區不存在疫情傳播。轉頭回來有下一節新聞。